爱你还不敢接受，在奋不顾身，我只怕让你为难，让我在你心。不好意思啊，对不起啊。公司的整改意见，我发你邮箱了。你要跟我说的只有这些吗？是不是你让我孤单的原因？最亮的流星划过绚烂的天际，却没有落在你心里。说不定成，就是可以去憧憬。向远，我刚从法国飞回来，给你带了礼物，马卡龙，很有名哦。谢谢。我们这么晚啊，公司聚会了吧？嗯。到家了，你也快回去吧，谢谢。看你状态不太好，这样吧，有什么事儿随时给我打电话。不用了，谢谢。星空的距离，这会在久别后的相遇，眼中仍是熟悉的你。It's beautiful love， 我凝视着遥远的天际，慢慢靠近你的呼吸，突然重逢那些记忆。向远，没事吧？向远，你得让我开门。让他滚。我开门在哪？跟他说。开门，让他看到你现在这副样子。让他走，以后都不许来这儿，或者我给你换房子。
谢谢关心，我没事。我让他走了。所以，我们真的在一起。这还不算在一起啊？你跟普通朋友能亲成这样？以后不能喝酒了。香远，人是会变的，不可能，已经不是你之前认识的徐远石了。我知道啊，但相比而言，我更喜欢现在这个。自信一点吧。好。来西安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发现屋里这么冷。